他怎么又开始怀疑我了？你胡说什么？我不是你老婆，谁是你老婆？你确定？如果你是我老婆的话，那给我发信息约我离婚的人是谁？我不是说了吗？我手机被偷了，这个就是诈骗信息。你看清楚，这个人用的手机号跟你根本不一样。行，既然你说你是我老婆，那我之前跟你联系的手机号是多少？念出来。你号码不就是那个尾号8128那个吗？不对，那是我工作用的手机，不是我联系你用的私人号。你私人号码那么多，我哪全都记得了？就，那我现在就报警，你去跟警察说。这年头还有人诈骗诈到我头上？等了这么久，那我怎么没有见到他？喂，是之前那个谁，周小燕果然是假冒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之前认错人了，我不是故意失约的。没事儿，我们重新约个时间就行了。明天怎么样？嗯，那就按照你说的，我们一人带一朵紫色迷迭香。等明天离了婚，再找那个周小燕好好算算。迷迭香想找我算账，那注定只能让你失望。